本来还说橙色项目更慢一点，做一期强迫英雄榜，谁知手贱搜了下高端焊接电源，结果它也突破了。不过这个突破不是刚发生的，而是出了乌龙。乌龙的不是别人，正是老拐本拐。下面就一起看看高端焊接电源这个项目。科技日报高端焊接电源说的主要是水下焊接，跟水下连接器那期卡的其实是同一个东西，就是海底观测网。当然也不止海底观测网，所有水下项目，比如海洋岛礁建造、海上油气田都需要用到。而水下焊接质量的关键就是焊接电源。焊接电源难在哪儿呢？因为水下焊接处在水冷状态，电弧容易熄灭，融化金属也难以流动。而要解决这个难题，就得靠焊接电源的电特性和调控能力。那我们跟国外技术差距在哪儿呢？文章说国外电源具备1000米水深焊接能力，我们还做不到。而买国外的设备必然是昂贵的，并且还限制使用范围，比如不能用在军工上。如果找国外技术人员来检修，人家画个圈圈就能收你几百上千万。那我国当时是什么水平呢？科技日报说，华南理工大学在技术上已经取得突破，但还没有产业化。老拐乌龙就乌龙在这里，因为这个技术是卡在产业化上，所以查资料的时候一直在查产业化新闻，但查来查去就是没有，所以就标成了橙色。现在做这个橙色项目，我再次查产业化新闻，结果还是没有。本来想再等等，先做2期强迫英雄榜，但后来一想不对呀，既然这技术2018年就被华南理工突破了，那不可能5年过去了，一点产业化信息都没有啊。于是我又把科技日报文章仔细看了一遍，发现说高端焊接电源卡脖子的就是华南理工大学。科技日报整篇文章只采访了一个单位，就是华南理工。虽然接受采访的有2个人，但这2个人都是华南理工大学机械与汽车工程学院的。于是我把资料重点放在华南理工上，果然发现了线索。最先查到的是华南理工大学官网2020年10月8日发的一篇新闻，说学校的3个成果获得了第22届 CIF 大奖，其中就有科技日报文章说的弧焊逆变电源。然后说这个电源已经被嘉实科技成功转化，相关产品已批量应用于核电能源、海空舰船、石化容器等高端制造，并大量出口欧美发达国家，突破国内数字化高端焊接电源卡脖子难题。单看这个新闻，其实高端焊接电源卡脖子问题2020年就已经解决了，取得突破的单位就是焊卡脖子的华南理工，产业化难题是由嘉实科技完成的。但2020年就解决的事儿，为啥搜产业化新闻完全搜不到呢？不过既然点名嘉实科技了，那就查查嘉实科技的情况吧。首先我在嘉实科技官网产品资料里没有看到任何焊接电源，只有焊机、配件、焊材和机器人。然后我想官网资料是不是不全，又去查嘉实科技2022年报，结果提到电源的只有一处，说的是子公司摩士达的产品。那是不是摩士达有电源呢？我去看摩士达官网，里面也是各种焊，但就是没有电源。公司新闻也只有1页，总共3条，没有任何焊接电源的信息。然后我回到嘉实科技年报，看它年报里有什么产品，结果只有逆变电焊机与配件，剩下的就是其他输入。我估计这个焊接电源是不单卖的，包含在焊机里面了。那嘉实科技有提跟华南理工这个合作吗？我在年报里搜华南理工，只有一位高管是华南理工毕业的，此外再没别的信息。那嘉实科技官网有华南理工信息吗？嘉实官网有搜索功能，我搜华南理工出来的信息是0，搜电源出来的信息也是0，搜卡脖子出来的信息还是0。所以嘉实科技这边完全没提跟华南理工合作的事儿。我估摸着是华南理工大学2018年前后在逆变焊接电源上取得了突破，然后想借科技日报这个卡脖子系列宣传一下自己，之后找嘉实科技做了产业转化。但产业化后，嘉实科技可能觉得这东西挺好，但也没有特别好，所以就没怎么宣传。这也难怪之前查产业化信息时完全找不到资料，反倒是从华南理工入手才找到点东西。那华南理工这个电源就那么没分量吗？我围绕着华南理工又做了一些检索，最后找到了教育部2019年的高校科研优秀成果奖。华南理工这个焊接电源当年获了2等奖，可见这个电源确实很重要，但也不是顶重要。如果特别重要的话，比如到光刻机那个分量，咱也得拿个1等奖甚至特等奖，不大可能是个2等奖。不过这个奖励倒是提供了额外信息，那就是给这个电源做产业化的，除了嘉实科技，还有瑞菱股份。不过在瑞菱产品里也都是焊机，大概率焊接电源确实被单独卖的。而在官网搜电源、华南理工、卡脖子这些词儿也是信息全无，不仅官网没有，公司最近年报里也没有，可见瑞菱股份也没太把这个焊接电源当回事儿。但视频做成这样，没法跟大家交代，于是我又翻箱倒柜，终于找到个稍微相关的资料。在深交所互动易上，2021年有网友向瑞菱股份提问，说看过一个卡脖子清单，其实就是科技日报这个清单，上面有高端焊接电源，问公司的焊接电源能不能达到高端焊接电源的水平。
别看就这么个提问，嘉实科技连这个都没有，搜电源出来的信息都还是2015年以前的。对网友这个提问，瑞灵回答是：公司具有掌握世界水准的焊接技术优势，部分产品具有全球领先的技术水平。啥？全球领先？现在让我把高端焊接电源标率，我内心都惴惴不安。上期把高端电容电阻标率，都已经有人说我是爽文作者。之前绿一大片就算了，后来还搞出个深绿，好不容易做到个橙色，结果也变绿了。现在做第二个橙色，你不仅想变绿，还想变深绿，不是爽文作者是什么？但其实吧，这个高端焊接电源搞不好还真是深绿。我们回到科技日报卡博的文章，文章说华南理工大学搞出了200K 赫兹大功率逆变焊接电源，而国外现有频率还是20K 赫兹，华南理工的电源比他们高了一个数量级。那频率高了有什么用呢？文章说逆变频率的提高可以让焊接控制更精确，所以这频率还真是越高越好。所以看科技日报文章和瑞灵股份在互动页上的回答，高端焊接电源妥妥得是深绿项目呀。那现在怎么办？如果给标深绿，老拐就妥妥变成了爽文作者。这就像上学时做实验，出来的数据太好了，跟理论值严丝合缝，一点误差都没有，看起来就不像是真的，得故意干扰一下仪器，搞点误差出来才敢交作业。但本着实事求是的态度，老拐赌上个人名声，还是决定给标绿了，并且是深绿。我们回到科技日报卡博的文章，前面咱们说过，当年喊高端焊接电源卡脖子的就是华南理工大学机械与汽车工程学院。当时的主要问题是技术做出来了，甚至频率比国外高一个数量级，就是还没产业化。后来2020年也是华南理工自己出来说这个技术已经被嘉实科技转化，突破了卡脖子难题，相当于当初告状的苦主现在对结果满意了，自己主动撤诉了。在这种情况下，给高端焊接电源标个绿没问题吧？老拐做了那么多期视频，但没有哪期视频比这个突破更确信无疑了。因为是卡脖子的当事人2年后自己现身说法，说这个脖子不卡了。其实关于这个产业化还有进一步的数据。2020年7月19日，华南理工大学发了条新闻，说学校的成果获得了中国专利奖，其中就有这个焊接电源。然后这个成果被嘉实科技转化后，不仅批量用在了国内先进制造，还大规模出口欧美发达国家。截至2019年底，销售额已超过39.1亿元。如果这还算卡脖子，那当初喊卡脖子的华南理工大学估计都不能答应吧。然后嘉实科技虽然从始至终没有提跟华南理工合作的事儿，但在公司新闻里却有产品大杀四方的新闻。公司2022年10月28日发了条新闻，说公司的 EVO20 系列产品在欧洲广受欢迎，还有国外 UP 主在油管上给他搞评测，并且是个38.7万粉丝的大 UP， 影响力可比老拐大多了。所以不管了，高端焊接电源就标深绿吧。突破时间是2020年7月19日，这一天华南理工发布新闻，说焊接电源拿了国家专利奖，还公布了销售数字。那这个卡脖的项目从始至终是不是华南理工的炒作呢？我觉得有这个嫌疑，但不应该批评。我们再回到科技日报卡脖的文章，结尾有2段话，说专业人士匮乏是高端焊接电源卡脖子的重要原因。一方面这个领域很难发论文，很多人都转方向了。其次涉及多学科领域，技术门槛较高，需要长期积累。而近10多年，很多高校都取消了焊接专业，并且用人单位对焊接人才不重视，待遇较差，知识储备人才远远不足。所以华南理工如果不喊一嗓子，这个专业估计就要人才断层了，到时候就真变成了卡脖的技术。但即便华南理工喊了一嗓子，业界关注的也不多，以至于老拐以为这个技术还没突破。但2021年以后，华南理工也不怎么喊了。我查到的最晚一条新闻是2021年5月11日，里面还提了科技日报的卡脖的清单，但之后就没查到别的新闻，不知道是不是彻底凉了。所以这个高端焊接电源保不齐过2年还真有再变黄的可能。下个项目是光刻胶，我尽量卡得严一点，能不变绿就不变绿，也不能做20多期一个橙色项目都没有，那样你们就该骄傲了。弱小不是生存的障碍，傲慢才是。仰望星空，脚踏实地，国梦无垠，行之必坚。下期视频再见。